全國人大常委在國家安全法裏面定了每年是4月15日就是全國的國家安全教育日，接下來這個4月15日是第六次的全民國家安全教育日，亦都是香港在有了國安法之後第一個的全民國家安全教育日。所以今次特區政府是非常重視有關這個國家安全日的宣傳推廣和活動工作。過往幾年在香港4月15日都有些事發生，都有一個座談會，但都不是由特區政府主導去籌備的，但今次呢就全部是由特區政府，由我擔任主席的國家安全委員會來到去推動國家安全的教育。因為在國安法裏面呢，其實所有的香港市民、所有機構都是有責任來到維護國家安全，而在國安法的第十條呢，就是具體指明我們要增強市民對於國家安全的意識，無論是透過政府的機關、學校、大學、社會團體、傳媒和社交媒體，所以今次呢大家會看到我們既有國家安全的專用網頁，亦都在社會上有大量的宣傳，亦都在學校裏面有一些活動，在公務員裏面有一些的座談會，在後日呢我們會有一個重要的主題的座談會。今年的主題呢就當然是國家安全，護我家園。